妈的，酒吧那些西装男哦，戴了一款手表，那些妹子都以为几10万入手的。我先来夜市这边揭秘他们的手表到底花了多少拿的。看一下这款吗？可以。它这个渐金的不会掉色吧？不会，它这个是一个包金工艺来的。它这个保的话能保到多久？保2年嘛，这个。2年啊？这个表可以戴个5、6年都没问题了。什么厂的能敢保这么久？C厂货呀。哦，C厂的就不一样。3235机芯嘛。这夜光也是不错的。这戴的话多少啊？29张哦，配保卡小票，给你配齐一整套的。走时没问题是吧？走时误差5秒内没问题了。行吧，反正有问题我来找你啊，你先给我包起来。好。